那你都我都来说明，这个旧金山和平条所写的那几条，你们看旧金山和平条约呢？你甲看，有的人讲，啊，你旧金山和平条约，啊，你现准是中华民国，伊虽然有咧改变，但是台湾人看袂出来。你想看卖啊？台湾即马免做兵，本来迄个戆腿的高华柱，中华民国的国防部部长讲，哦，那阵募兵募不到兵的话哦，我们要恢复征兵，有无？迄腿下面我倒都有讲啊，伊若我搁征兵，我通倒回做野去坐。果然啊啦，即马啊搁改变啊，即马我讲做四个月啦，四个月毋是做兵啦，伊可能是叫你来，迄个啥，毋是替代役啦，服劳动役啦。啊，即马劳动服劳动役拢去做啥？去看教。有啊，不好写嘛。啊，看到贵样啊？啊，台湾人是安那？我跟你讲，我感觉迄是足苦的，迄用台湾人去做伊的奴隶啦，做伊的奴隶啦，迄拢毋对的呢。若毋是咱国美国、中华民国有可能叫你卖做兵，绝对无可能啦。我跟你讲，若毋是咱去国美国、中华民国，无可能甲取消伊的军队啦。军队的老公拢取消，你嘛知影？难不难？不是咱去甲告美国 AIT 无可能为450名，剩下的40名呢？这么清楚啊！啊，佫有足侪工课。中华民国伫国务院的官方网站，伫8月份的时候已经下架。为什么要下架？就是要予咱台湾政府上架嘛。美国终于动到今日，甲咱讲，伊讲我们可以正式行文，正式啊！伊讲啊，行文哦，你也讲一个理由呢？啊，人咧讲哦，啊，即马这个网络拢有人看呀，即马拢1-2万人咧看咱的网络呢。明仔载有人开始写一个公报，要成立台湾政府，那没啥咧 ？No， 为什么？你的法源在哪里？我们的法院第一个控告美国的那个官司就是我们的法院啊。还有旧金山和平条约，还有战争法、万国公法、美国宪法，美国已经没有办法拒绝台湾民政府申请的台湾政府正式成立。我跟你讲哦，1月2号星期三啊，我讲一摆星期三，互你记会掉。1、2、3，我真正接到迄电话，我非常兴奋。拼遮侪年，当然那拼遮侪年哦，讲起来比遐台独的吼，加足轻松的啦。因拼几啊十年，拢拼袂成。我相信因会足怨叹的啦，所以因拢足吃醋。美国都跟你们谈判，为什么不跟我们谈判？你怕不到邦金要跟你谈判是怎样谈判？邦金就在这啊，你就走那边。第一，你搞错方向，每一次都说跟中国有关的，跟台湾、跟中国已经没有关系了，已经挂给人家了。所以我常常说台湾地位未定，我也想很久了，台湾地位未定要跟你怎样解释，你怎样听有？后来我想到查某囡仔嫁翁，查某囡仔嫁翁，就是要嫁予啥物人，还未决定的时阵啊，就是伊户籍要刷去因翁的所在，暂时无多刷嘛。但是伊还未刷以前，这个查某囡仔有户籍无？有无？当然有嘛。台湾即马就是有户籍啦。这户籍是啥？日本天皇管的啦。所以台湾地位未定就是啥？台湾当嘛，伊嘛要搁美国，还袂讲从台湾要交予啥物人嘛？伊袂交予啥物人啦，伊会行啦，行予日本天皇啦。干那有这条路呢？这国际法就是安尼，这个物件本来是上个战争以后你袂使管，我即嘛要行，都要行予日本天皇。咱这台湾人都要做日本天皇效忠，效忠以后日本天皇才会讲哦 ，OK， 好啦，你若要管家己，所以我甲你讲吼。甲你管是一种的方法，另外一种方法，成立一个特别行政区啦，有这两种方法啦。
啊，这两种的方法，咱都爱问天皇讲，我对对种较好。啊，当然咱嘛爱问，这就基本上中医的代志啊。中医都要去思考，到底是哪一种比较好？我们来自治呢，还是我们成立一个特别行政区较好？我是感觉讲哦，有愈多钱，会当赚愈多钱，愈好啦，对不对？台湾人最爱赚钱的，你唔看伊，你看外口迄计程车司机，我有甲赞呢。迄中昼时啊，已经七点啊，还未食饭哦。我讲你还未食饭哦，又还未咧。我要来桃园呢，你要走无？未咯。我讲你未食饭呢，无要紧。台湾人这款个性，下起命赚钱，无食饭无要紧。所以台湾人这个本性，台湾人的本性啊，坦白讲很善良很好。除了着咱台湾人家己本身以外，咱个另外个一个台湾人高沙族，高沙族他们讲，日本时代、日本时代的时阵，你会记我定在上课跟恁讲啊，这整个国家的主权啊，是要靠什么？要靠征服。什么叫征服？就是一个所在啪啪啪，全部征服以后，那个土地才有主权呐、啊。你还没打以前，跟他部落是零零散散，没有主权呐、啊。国际法就是安尼规定的。这全世界在落尾啊，这个进度为殖民地啊，一张一行一行一直进。坦白讲哦，亚洲地区啊，跟非洲地区这些国家哦。你若讲以西方人的看法啊，没有进化呢。当然，这个没有进化也不是我们的责任呐、啊，因为咱以前拢真封闭，但咱即摆已经开通啊，所以咱就爱鼓励咱的囡啊，去研究新的这个论述，新的渐进化的论述。因为台湾人今日要行出一条路来，敢若用法律，其他无方法啦。啊，现在很主席家都是用感情的，都是用感情的。哦，台湾人要独立了，台湾人自己要管自己了。啊，你要怎么管自己？明明都有一个厝主，你不得不承认有房东呢。啊，这个既然已经是房东的，你要问房东嘛？两种话啦，你跟房东说，不然我给你买，你的厝卖我，我给你买，这也是一种方法啦。但是日本天皇回答习近平讲：“我不爱卖啊！”另外就是啥，讲要革命啊！你若可能考虑革命了，很主席你甲看，在咱的所有的网络内底，咱的台湾这论述内底讲要革命的，后摆各位啊，一定要叫伊先去。你要革命，请你做台先，你来带领我们，有道理无？可以去嘛？介有讲叫咱革命，叫咱去牺牲，爱去坐大位。咱敢头那讲歹甲迄款程度吗？所以各位，唔免牺牲，不用革命，法律就好。法律是你西方人自己制作的，你要遵守。你安尼好冇？咱这个高级班吼，我会甲讲伊讲吼。咱已经有千多人啊，那么每一期，即卖啦，这个十期内底吼，一期平均起来吼，拢几百人，安尼已经千几个。他们讲啊，很快。我是感觉讲吼，即卖唔是咱足级别，是美国足级别啦。一定会你甲讲的说，我们还没有那么多人呐、啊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你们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你们这次到日本了、啊，办得很好。我感觉咱去日本吼，你是全员露营呢。所有咱所做的工课吼，因拢做有资料呢。日本天皇也知道你们来了，我告诉你啊，你来拢知影。日本天皇安那知影，你知不知？因为咱是二三向日本天皇祝寿嘛。前五天的时阵哦，咱都有一个人啊，是迄个日本皇太后、皇后美智子陛下的。同学都给他讲哦，你那个你这个天皇夫妇、哦、在台湾是有很多人对你很崇拜呢，而且他们要效忠你呢。他们在去年哦，
有来给你祝寿，去年伊嘛知影嘛，今年哦更多人呢，有220个人呢。所以你甲看哈，你甲看迄个影片，皇迄、那个皇后哈，目睭拢看咱民政府的位置。啊，这旗国足注意的，6-7-8支民政府的旗啊，底下滴一呢，啊，穿一身拢穿乌色的礼服嘛，内裤带拢银白色。多高贵啊！底下一滴诶，满载满载满载，咱中立员画几声呢？因为伊哭出来，目屎滴滴哭哭滴滴咧滴滴咧。但是迄种诶场面吼，他没讲啊，很多人都很感动啊。你无去现场，你唔知啦。你甲现场吼，看到皇帝诶时阵啊，你会感觉讲，敢若未输亲像你诶老爸同款迄款型。那是因为那是臣民，大臣的臣，我们是日本天皇的臣民，臣民啊。日本人只不过因为修改宪法，变成国民呢。我上课讲过一摆，臣民较大是国民较大，臣民呢。所以日本人来在那上课的时阵哦，咱在讲遮哦，遐日本人大家拢嘴啊开开呢。哎，阮当时变成国民。我日本天皇讲，我摕我看日本天皇的诏书，我看，伊修改宪法以后变作国民，臣民甲国民是不一样的。咱以前吼做大兄呢，日本人做小弟呢，细汉的呢，所以因即马开始要修改宪法，伊要修改宪法咩啦？要将第4条、第9条甲换掉，尤其是第9条。第9条吼，就是讲日本哦，未当搁再战争啦，干会当防卫的。我感觉你日本人才讲，啊，中国人甲你欺负甲迄款型，你袂晓看。一天到晚甲派船啦、派飞机啦，甲你迄个尖阁群岛啊，甲你射来射去。我你袂甲拍。伊讲啊，阮都有受到迄个宪法的约束啊。我很简单啊，我来。你只要给我5架巡逻舰，我们有黑熊部队啊，我现在台戏你不要开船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给你租你的船员，挂咱台湾民政委旗啊，赶快去钓鱼台去给巡逻。啊，若中国刚来，给开炮，开炮咩咩啦？无唔对，无唔对。后壁就给美国去查证啊！安尼好无？美国的长已经公布啊，奥巴马签署国防的防卫权来，这包括伊讲钓鱼台就是尖阁群岛，不允许第三个国家有其他的任何超越行为的举动，这是意思啥？你若中国敢叮当哦，我美国给你拍，绝对给你拍。因为这个消息，咱哪早就知影，所以我唔只甲日本讲哦，你给我5架啦。伊讲你要停伊倒，我总未讲我停伊弯刀嘛，我讲停伫与那国岛啦。与那国岛离开花莲偌济110公里啊，敢若隔壁尔，对不？110公里直接甲台中超过呢，比台中较近呢。啊，110公里啊、哦，咱就停在遐就好啊嘛。啊，迄、那個、黑熊部队吼、哦，去遐上班呐、啊。啊，薪水有4-5千块一个月，安尼敢袂歹？唔是新台票啦，美金啦。你若歪去，我去。啊，无代志啊。啊，一天到摕中国人的船呐、啊，甲开炮，甲做佚佗的。开开的，美国去负责就好啊。要减来，我跟你讲啊。所以最近李兆清啊，中华人民共和国外交部长啊，以前迄个啦，伊讲一句话啦，伊讲吼，我们中国很糟糕啦，我们一天到晚在炫富，就是讲哦，我偌好个，偌好个。各位，因的薪水才偌济尔。内陆一边平均的收入
五千块不够呢，银票呢？啊，伊讲伊足好个，啊，美国呢装穷啦。我明仔上迄个中国国，迄个中国国情，互你看，迄是因中国人家己写，因个空军个上校戴旭所写个文章，伊家己写个哦，毋是干那写尔了，啊，佮影片嘛有呢，迄毋是咱个制造个呢？你跟人家想一点就好。美国这么散干，从足散足散，经济危机，美金也没有贬值，没有贬值呢，反而咱台币升值。我告诉你啊，美国说经济很不好，结果它没有贬值，你看了足奇怪。啊，伊 QE1、QE2、QE3，一直印、一直印、一直印，啊，印了这尼啊济。啊，拢不会通货膨胀嘞，啊，拢是咱的通货膨胀嘞，中国的通货膨胀嘞。我讲你头脑还少想的呐，卖好些报纸，很主席报纸都咧给你骗呐。刚才有一个报纸，刚才一个物件无给你骗，就是台湾民政府顶的广告无给你骗呐。其他拢未使看啦。真，我感觉吼，台湾人就是吼，拢去错乱去啊。他对总理讲啊真对呢。中华民国蒋介石真正头脑有够好，但是伊是有这迄个政权，所以伊的头脑好。咱若台湾民政府、台湾政府若有政权以后，我的头脑一定比伊较好。啊，我会跟你讲，咱定的策略，予一百年未改变，予中国人死硬硬。蒋介石安怎甲你创，你知毋知？1895年，美国国会通过讲，啊，你蒋介石、蒋经国啊，要成立反对党，所以1986年，民进党成立啊，伫燕山成立啊，成立的时阵，全世界、全台北市遐尼啊侪所在无要成立，干那特别成立伫燕山。伊算是因家的嘛，因的迄个继母的嘛，因继母啥物人你知无？宋美龄啦，你莫听无，那台拢奇怪。宋美龄啦，因继母的啦，用台湾银行的钱去起的啦，啊，登记因家的名啦。然后，迄个所在全面全盘拢录音呢。啊！甲迄个新潮流迄阵人，就是伊甲派因去参加民进党的啦。你甲看，我老早上课拢有讲啊。新潮流迄个人，表面上啊变正的时阵啊，去互伊掠去，去互伊关有无？其实啊呐，即摆拢啊呐无罪嘞。老早我直接就宣布啊，我遐人绝对无罪嘞。遐套好的嘛，套好的啦。你啊看因遐人。那所谓的新潮流，那些人每次呢时机点到的时候呢，他就换，也换到现在，你看换到现在，民进党已经不像没生一个政党了，他的党章、他的决议文都是叫做中华民国，我们叫中华民国，是说主权独立的国家。咱什么时候独立过？什么有主权？美国说怎样就怎样，你不要看吗？是怎样总统调的时候，就要美国总统的贺电才能就职，才能算数。我跟你说一个呢，夏新啊，阿扁啊，第二任的时候啊，那两个星期打下，美国贺电没来，伊唔敢宣布伊动算了。夏新因为迄当时是 AIT 的处长、理事长啦，阿扁也甲伊关系袂歹，甲问啊，为什么总统的贺电还没有来？伊甲伊讲，伊讲我教你，我告诉你，那个贺电已经摆在奥巴马的桌子上面了，你只要把当选证书贴出来，甲打出来。
下一秒钟贺电就到。哪管伊嘛，这消息呢？所以那一天啊，你有注意看无？电视实况转播啊，伊所谓的中选会要去打迄、那个啊，做当选证书有无？但是哪管啊，吼哦，迄玻璃拢弄弄破，你会记得无？那有遐重要哈、啊？你袂修，你根本袂晓用汤啊去修。为什么会那么重要？为什么那个时候要挤的要玻璃，不爱好打一张抓出来？因为双方拢知影，所以迄个时阵阿扁啊，甲迄个叫什么名，我形容袂记，甲讲无论如何，你把它贴上去，贴了以后撕下来都没有关系。所以伊将打雷马上撂跳去啊，但是打雷去安尼生成啊，贺电马上伫斗电啊，安尼哪温就跩黑了呀，拢无乱啊。你不要看，安尼真正伫乱啥啊，位头伫个乱安乱安只对啊，安尼打雷去动算贺电到位啊，都拢无呀。所以台湾人唔知影讲台湾的局势到底啥啦，好甲咱台湾民政府。拼这么多年，好跟大家都来受训，越来越多。我跟你说，我估计一两个月以后，美国正式文告伊，我们跟他宣布的时候，我们家就排队受训了啦。但是没关系，你们第几届？第十届，很头前的，有够头前的，后次出来外面，你们走路，那鼻子嘟听豆豆，您听有啊？你鼻子听得懂吗？不是说真的鼻子很挺了，不是那个意思啦，就是说你们会目中无人呐、啊。你就问说，你是自己骑的？遐民进，我老早讲的，民进党遐人哦，像普通班车60起以后，开始也大量几百了。以后要有政治伦理，我讲的对不对？你要政治伦理不？赞成的举手，看看。哦，拢袂呢吼，你有好处，所以都袂政治伦理。你拢通来，我袂甲你们讲，我们有能力，拢袂政治伦理啦，没有错啦，要政治伦理。最无吼，即四千名，后摆公务人员差不多有20万名了，最少啊，这四千名啊，你们已经有保障的啦。可以不用退休了，这样好。所以我有时候想说，现在在外面你跟我们骂一下，我很好笑呢。第一，他没有来上过课，就是说我们在这里说的事情都是这样，台湾要独立，另一条路，什么妨碍独立，我妨碍什么独立？你要独立，你先跟我说，你的母国到底在哪里啊？什么独立？两个物件拆开，不是独立嘛？对嘛？这足简单的有无？啊，你问伊讲，你的母国什么人？对一个。啊，伊讲甲你讲中国。啊，马关条约已经拆好了，也别个中国。啊，伊讲日本已经放弃，日本敢有放弃？日本政府放弃，无唔对啦。但日本天皇无放弃啊，物件是日本天皇的。这意思恁听有无？这架车是恁老爸登记的，啊！你开车，你宣布讲，那架车我放弃，有效无？啊！你这足清楚，这物件你都拢知影讲无效啊！什么人宣布才有效？恁老爸才有效嘛？对不对？有所有权嘛？啊！这你也简单的台湾人看无呢？我跟你骗，今天台湾人看无呢？好笑不好笑？好笑啊！你以前好笑，偶尔好笑，因为咱台湾课本就跟你讲了，日本放弃呀、啊，其实没有放弃呀、啊，日本天皇没有放弃呀、啊，而且日本政府跟他放弃什么物件？领土权呐、啊、，right of sovereignty 啦、啊，还有一个义务的咧，啊，所以我们现在美日安保条约涵盖台湾海峡，台湾海峡哪有代志？就是日本有代志，啊，日本哪有代志？就是美国有代志。这么清楚、台湾人想无，
不是台湾人想无啦，一部分去予迄个台独联盟，去予民进党影响诶。啊，咱家己管家己就好啊，啊，何必要美国人来管？啊，无你战争，你战赢就好嘛，你也要战赢。咱的老爸老母，咱的阿公阿嬷战输嘛，咱要承担嘛。好佳哉，有这个战争法。占领袂当移转主权，我建书不要紧，你给他占领，但是你不能改变我的主权。即个中华民国已经全部给你改变你的主权，你敢知？甲你讲台语袂当讲，甲你讲日本话袂使讲，咱本来拢讲日语的呢。啊，叫你去做兵，即嘛慢慢这个矫正过来。所以才会这样子的现象，尤其现在现主席社会，你看得出来吗？中华民国开始怎样要走了，所有的什么基金啊，什么劳保，什么外国保，拢总破产。全世界都有这种的啊。老早我在上课时，有人跟我问说，要如果你也免，我说如果这样我会看我要去领了。啊，一个领，哇，夭壽啊！这两个月领800亿，啊，即摆还未公布这十月份，我看搁再破1000亿了，绝对破产了。啊，破灭了，破灭了，走了，什么人走了？是咱走了，是爱走了？咱先走了呢，咱先走了呢，可怜呢。所以我跟你讲，所以美国的调剂吧，哈。好了，你们台湾民政府已经可以开始成立了啦，可以了啦，开始登记，开始跟我们行文啦，咱也开始行文，我估计才一两个月啦吼，别太着急哈，你们注意，马上讲我已经成立了哈，要1-2个月，因为1月2号才知影嘛哈，啊我已经律师拢联络好啊，啊才去处理。为这个所在你也看出来哈，这全世界什么局势在改变？中国说他崛起，但是他现在他前的外国部部长出来说，我们没有崛起，我们没有崛起。啊，美国说他金闪，他说美国也不穷，美国不穷我同意啦。啊，中国崛起他自己说的啊，他说中国崛起啊，全世界都在干嘛？当然嘛，干嘛？中国的 GDP 啊，本来是拢14、15有啊，吼，足厉害呢！即摆剩偌济？1/半，剩7、剩8，而且代表什么意思？台商拢死，台商会死掉呢？安怎讲？你生产以后，美国讲我不爱甲你买，啊，你若生产的物件，你中国要甲因中国人生产的物件要拼，我都拼无，你绝对无法度拼。你的成本哪要10块啊？中国人生产才2块尔，啊呐，伊偷工减料啊，用毒的给你吃，迄法菜有啊？法菜恁知影？真正用头毛给你吃呢，足搞的。那个鸡蛋哦，伊买当用化学蛋给你吃。哦，我是来讲足搞的，我感觉中国人是吼，因头脑嘛真好嘞。啊，中国人吼，足爱做假，所以我甲你讲，所有的中国人，所有一切真正拢是假的啦。嘿，你无去，你唔知啊？我足清楚的，我伫遐办下，我干那办下，我就提惨嘛。你足厉害，我那想想，愈想我愈戆啦。所以你看我巧，我无巧，我足戆的。我去办下3年的时阵吼，哦，开足侪钱，开几亿个呢？出去有够水啦！因遐记者来讲，哇，我们在中国从来没有看过这么漂亮的学校。我嘛知影，台湾也没有啊。结果呢，气候以后吼，伊就开始吼变高人啊啦。啥物你欠钱啦？你哪有欠伊钱？伊这样足厉害，一当制作。啊，这样制作，你若甲伊讲，伊讲吼，为了社会的稳定，董事长你牺牲一点，嗨啦，牺牲我。规个校拢互伊收起，中国就是这款社会啊！这款社会敢会大咧？未大咧啦！
啊，所以遐推下面呢，讲着咱的花车顶管有潜意识，其实潜意识吼，迄种藏起来，咱听讲迄个车主吼，已经拢啊藏掉啊。迄工你记性啊，无人看，无人知影。啊，你也知影迄个 CH 后壁迄字是啥物物啊？然后说 CHIMESA 就是啥？加一个 M 的时阵，和谐。买晒咧，我咧讲买晒啊，所以卖多你讲起啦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你讲哦，咱是啥物？甲中国 TC 甲中国哦，哎，安怎安怎？啊，向北京表态，啊，看到鬼？台湾民政府向北京表态，我表态讲，台湾甲中国拆开啊啦。我今日要用这个例来告伊讲，就是讲哈，中国人驰马伤人。骑马伤人，甲马驰伤人，马家己去伤着人，自己定个。所以这就是讲吼，我要讲就是讲啥，卖过来讲戏啦。若要讲来跟咱讲法律啦，我跟你讲，唔是臭屁个。为2004年、2005年到今日为止，法律无人有法度跟咱讲。所以我甲各位讲，迄本册《新台湾论》，你来去读啦。你唔通干听听笑笑就煞去。有那本的牙齿我看，哦，大部分啊，无牙齿我看，啊，实在讲哦，哦，啊，佫遮侪，你爱买啦，你袂当无读啦，你要买无，你要读无？我甲你讲哦，什么钱都可以花啦，哎、啊，遐尼啊高的册，啊，500块尔呢，我唔是讲你袂高腰啦嘿，但是你若有那本，所有的问题，你为遐找答案，你都会当家回答。啊，各位，我要再讲一个事情，你要听清楚啊！我现在要讲很重要啊！中国有杀咱台湾人无？有啊，有啊，有啊，杀杀几个人？啊，我讲中国那边的，那是中华民国的，拜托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有在杀咱台湾人无？有啊，无呢，对吧？啊、你若恨恨中华人民共和国，啊对，教育，我即摆甲各位讲，唔是讲咱爱甲中华民国好哦，啊中华人民共和国好哦，唔是哦，唔是这意思哦。中华人民共和国只不过是咧拄好住伫咱的对面，是咱的一个厝边对，你没有必要去甲敌视，虽然一斤散。啊，虽然伊个文化真歹，但是伊免甲敌视，这是非常重要的观念呢。有一天，咱台湾地位非常，迄、那个恢复正常化迄个时阵，你总是爱面对中国咧。你唔知有注意一点吗？去年甲今年，去年派150个去靖国神社参拜。今年咱派220个建国神社参拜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无甲咱批评，有奇怪无？你拢无感觉很奇怪呢？李登辉代表去甲拜建国神社，哇！中国咧一大片甲批，报纸一大片甲批，独独咱台湾民政府后摆台湾政府派150个人。220个人去日本靖国神社去参拜中华人民共和国，到今日为止没有任何批判，这是为什么？各位，您这帮拢是行政官员，拢算高级的呢，您也要他那去想呢，要用你的智慧去想呢。原因真简单，他不想与台湾政府、台湾民政府为敌了。台湾人去拜靖国神社，靖国神社内底有39100个台湾的英灵，放伫遐。中华民国中国的忠烈祠内底无台湾人，你什么人想嘛就知影嘛。安尼讲你就足清楚的嘛，何必讲搁讲几句呢？什么我是台湾人，是不是中国人？迄种无必要讲，你甲看伊靖国神社就好啊。中国人无要拜你台湾人啦，你死应该啊！你是替我服务死应该啦。
但是咱因为马关条约挂予日本天皇，日本天皇搁伫台湾实施宪法，予咱台湾变作日本的臣民，日本天皇的臣民，而且土地变作日本天皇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所以才会当讲过身以后，建经世后，会将你的名放伫建国神社，甲你参拜。各位，那这点，很主席的真侪日本人也搞不清楚，因为1945年有一点早了啦，较早去啊。但你台教科书拢无呢，你是来遮上课，你才有通看到呢。所以对遐来甲咱批评、甲咱骂，坦白讲啊，我不会生气。因为呢，他无知嘛，他愚笨嘛，我很同情他了。所以对遐人，问题是讲咱在座这些人，你们要有那种勇气呢，要有那种正气呢。人给你批评，你个听 ，OK， 你批评的有没有道理？即马呢，我有发现讲，咱伫这个网络顶端啊。拢免我去回答，咱的同心，咱的同志，咱的学员足厉害。对方若一句话出来，伊马上有法度用法律甲伊回答。你像讲，迄台花车就好。有人讲，哇，你台湾民政府向这个北京表态了吼，支持了什么吼？阿刚吼，台湾民政府现是将中国踏在脚下，这有什么 不好？啊，那网军的声音马上给打出来，讲吼，台湾民政府将中国切成两半，因为迄个签意思吼，伊头前有看，啊后边无看，那网军嘛头那真好呢，比我较好呢，切成两半呢，中国佮切成两半呢，所以吼，刚刚被变魔术嘞，他没讲啦，唔免去中迄款计，迄意识形态没有必要。咱个高级班要上个物件，因为我拢甲你当作你初级班有上过，你基本上个台湾地位、台湾法理你已经清楚，所以我就不再地讲遐代志。但是我嘛爱小可甲你回顾，互你知影。台湾也变作日本天皇个物件，是在1895年4月17号马关条约，就是日本人讲下关条约。5月8号生效，6月2号办移交。移交的时阵，就是台湾澎湖永远割让给日本天皇，所以日本天皇才任命总督来管台湾，伊总袂当家己来嘛。啊，但是日本迄个四个大岛，伊是有一个首相伫管。啊，台湾迄当然是叫做殖民地，没有错。所以因为是殖民地，所以日本人一定要先征服，就把他打败了。因为尤其是高山族这边，很不服他的统治嘛，要先把他打败。所以先把他征服了以后，这个主权才能够建构起来。所以在1922年1月6号的时候，在裁军协定里面19条正式承认说，台湾澎湖是日本天皇的日本帝国的领土。在1922年，所以罗贝亚在1937年开始实施皇民化。这个皇民化就是刚刚美苏秦流，那当中的北海道本来是日本天皇的殖民地，但是因为他说的为爱奴族住的所在，先给他皇民化，然后在底下实施宪法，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台湾朋友，赶快！经过皇民化，经过宪法，然后日本天皇合并，变成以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所以那个时候，你敢看一点就知道，台湾的总督总共有19位总督，但是以第一届到第十八届都是日本天皇任命，第十九届因为已经变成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，变成日本的领土以后，这个总督由首相任命，很清楚的。至于台湾跟澎湖是不是日本的殖民地，本来是，后来不是，看对，看1947年2月10号
意大利条约的23条，意大利放弃 right 和 title 对索马利亚，索马利亚因为是意大利的殖民地，所以他就没有那个 claim right 和 title。啊，那台湾和澎湖，日本政府放弃是 right title 加上 claim 三项，所以可见台湾的的确确。从1945年的4月1号以后，变成日本天皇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 （territory）。很简单呢，你有来上课，你拢足简单嘞。你有迄本册看足简单嘞。所以我甲讲，伊搁再拜托一拜，无买爱买啦，吼、哦，兼食一顿饭就有啊啦。啊，但你买，啊，确实通嘞，读一拜以上，伊举手看。真的假的？我跟你问哦，你们叫去，我跟你叫你起来起来问哦。别了，我跟你骗你啦。你爱读一摆，读两摆，读三摆。啊，那读太，我跟你保证，你是全世界你拢起得了。所有现主席这推下面的中华民国这什么破书啊，个个都不是你的对手。欸、你有迄个机会。安尼鼻子很高，安尼敢唔好？安尼敢唔好？对不对？你若安尼机会时，拄到遐人哦，哎、欸，真正呢，有啊，有真侪拢安尼讲呢，含遐哦，你鼻仔拢笃笃呢，凊彩甲靠一个，伊就倒啊呢。我无骗你呢。啊你啊，你干哪啦？来只上两摆靠，啊你就咧甲靠我倒，人生足够的。安尼欢喜无？应该有只地方啦。所以。台湾的地位，若有来了解，啊，你嘛都爱讲，即马过来，咱开始问题出现了，你知嘛？明仔总理召开内阁紧急会议，就要决定讲，安尼好，美国讲好，啊，你台湾政府成立啊，啊，你台湾政府整个组织架构变啦。哎、欸，那不是中华民国嘞？中华民国遐民进党遐是？当选中华民国的总统呢，中华民国的体制呢，中华民国一切伊都照抄就好啊，啊照贪污就好啊，大家贪中国人咧贪污伊嘛照咧推，照咧推贪污啊，啊所以遐民进党个个都可以掠伊死啊！你看对一个无掠伊死，你敢讲？有啦，新雕了袂掠伊死啦。啊那那民进党即个吼戆推的台湾人吼拢掠伊死啦，啊即个掠伊死遐啦要受判哦。啊、台湾人都干家己就好啊，那么靠美国管，靠日本管。啊，先讲哦，啊，你本来讲美国话就好好啊，安奈佫变到日本去，是安奈变到日本，知影下手，知影下手。哦，啊，你拢唔知影，你来上课要创啥？啊，唔知影下手。你头一次上课，哦，我无，那难怪，你好，看有差无？他一摆上课就举手，你看啊。所以我跟你讲哈，台湾问题真的是不离亲啦。但是我要讲一摆，恁一定爱读册，因为你干呐上课三天无效，基本尔皮毛尔，你干呐让话送诶？哦，台湾政府成立了，赞哦！你干呐让安尼话尔？啊，但是若讲到实质诶，你就不多讲。所以您一定即马开始吼，等于以后，逐天上更加无闲，爱一摆去咱的官网去看，有新的文章爱去读。因为我利用这个官网，坦白讲，是伫教育所有的台湾人，包括伫美国，包括日本，哎、欸，中国人每两礼拜拢开放一天的网站，超一摆3000页来咱的网站，甲咱登录文章，每两礼拜开放一摆呢。所以每两个礼拜吼，那开放的时候，要求咱的网站多少钱啊？16000几页安尼，百一个星期呢。啊，普通时吼，伊较管制，伊袂当一摆，两礼拜拢有一摆，每一摆拢是3000页、4000页一摆，来咱的网站登录文章去研究。咱足巧的啊，因无找好他买，但伊当登录我的文章的。啊，恁即马有找好买，恁都爱去看呢，好唔好？这细声嘞，又无样嘞，好唔好啦？
有你有看册，真正要认真看册，举手我看，有啊。好，啊那无的人巴肚疼，我先讲啊。我袂当甲你诅咒啦，但是咱讲你巴肚疼，所以你巴肚疼，下时你来想讲我爱看册。各位，咱今日去班要甲各位讲的，就是讲，你的任务到底啥物物件？是安那训练四千个，安那不爱训练三千，啊？为什么不训练五千？为什么是四千？因为当伊的行政长官公署来台湾占领的时阵，伊花一千名的中国人做公务人员，即摆有2300万，所以美国讲你要训练四千名来接掌政权。所以咱感觉讲，伊安尼讲有道理。当时新闻证，美国有讲，我们要41万，啊，公司我有讲几啊摆，41万，咱即摆已经超过6000啊。无身份证，举手我看。无身份证，哈，还阁遮济啊？还没下来啊？还没有下来？没有。哎。应该传，你有问州长无？啊，伊讲办袂赴啊。哦，应该是讲，无要紧啦。我讲啦，1月底吼，搁一直梯次下来啦。但即马平均一礼拜拢1000啊，身份证。嚯，即马塞足紧嘞。嚯，即马，迄个美国很高兴嘞。啊，我讲歹势讲，我讲即马才超过6000，超7000尔。啊，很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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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想讲很好，啊，41万讲很好。我看吼，后摆吼，无像20万都伊就同意啊。我看啊，佫较加买10万，伊就同意啊。所以安尼佫较好办。后摆要发行正台币1块换40万的新台币哦，会记了。没有身份证啊吼，爱用40万的新台币换咱的1块的正台币哦。啊，有人讲啊，会乱呐、啊，袂绝对袂乱，甚物人乱，甚物人清杀，扰乱秩序啊，扰乱秩序，要不要枪毙？要不要？要。您讲的，扰乱秩序嘛，对吧？要枪毙嘛。我跟你讲，国民党来台湾吼，伊就用这套啦。二二八就是安尼产生的啦。伊用40000换，不，1块换咱40000啦，对不对？1950年的6月15日啦。1块钱，甲咱换40000啦。咱这条证券，咱来甲算利息，换咱1块的正台币，换伊40万的新台币，安尼有利无？听好清楚哈，没有台湾政府身份证诶，我把它当作中国人，40万新台币才会当来换1块。有的吼，有的不爱相信啊。有的讲吼，安尼乱。我甲你讲，伊若迄当初会当用10000块，甲恁换40000吼，我即摆就会当用1块，甲伊换40万。啊，你看我会不会办到？我甲你讲哦，我讲一摆哦，我是很严肃的在这里声明哦。如果我们一执政，发行正台币1块正台币。必须以40万的新台币来换，安尼好吗？国民党的高官、高干啊，最后讲高干啊，高干、高干呐、啊，高干要1200万换1块钱，所以现在基金拢基本拢已经翘起来，对不对？没有关系。国民党的高官的财产要拿来补，你执政嘛，你要负责嘛。啊，如果他不补，美国要负责。所以美国一讲，哎，我不负责，他们负责。我跟你讲，免烦恼啦。你看哦，咱很多的台湾的外汇存底有减少无？没有减少，这表示什么代志？钱拢总伫内底啦。
所有的钱是为普通的老百姓去收刮，去给遐付钱的人的身躯顶啦，没有关系啦，卖无去啦。我都一直注意，我一直在注意。所以讲，中国人即摆拢一直在台湾伫买物件，好买，过伊买，更加买更加好。以前日本人伫起笑的时阵，去夏威夷去洛杉矶，哇、哦，美国的房地产好便宜哦。什么帝国大厦，什么瓦格夏，哦，什么饭店，好爱所有的饭店拢个买了了呢。迄人我把讲替美国人烦恼呢，我美国人讲，没有关系吗？但是美国人甲我讲一句话，我印象深，我今天还过会记。伊讲哈，Roger， 我叫 Roger 了哈 ，Roger， 你看过我们的哪一个饭店被他们搬回去东京吗？没有呢。这句话、哦、就可以正确的解释了。你看过中国的资金把我们台湾的哪一个企业买登银刀吗？没有呢。所以意思是什么意思？钱在这嘛，买不起啦、啊、现在就用政策，你用政策我当然这么散，我就用政策当然把它拿回来，这样好吗？您说的你们都同意啊。各位，世界需要公平，要公道嘛，对不对？后者让咱愈赚啊愈少，本来一个月四五万，即摆剩万几哦，是足过分的呢。伊的企图是啊，互你中国人的收入，甲咱台湾人的收入拍好平。啊，你想伊即摆哪收你？伊即摆 GDP 啊，降为一半，七加。中国的所有的生产事业都没去了，没去了是，但是中国人的生产事业还在了，因为中国人有办法忍受很低的生活嘛。我常常说一个故事给你们听，我自己亲身经历的。我以前我在成都，我不是办好嘛，台商朋友带去，很臭屁的，怎么说呢？因为他有他的那个工业的知识比当地的中国人较悬嘛？啊，伊讲伊台湾伫成都制作啥冰块？你唔通看迄冰块呢？冰块你知影吼？你食冰哇啊，冰较落咧，安尼较好食，对不对？伊制作冰块啦，中国人以前无迄个冰块呢，才十年前啊，十几年啦。伫台湾无爱过去摕去啊。虽然是不好啦，但是要真这边哦，用那塑胶袋袋安尼吼，一袋袋啊吼，十块人民币呢，算真贵呢。免扣半年，我讲阿兄弟啊，哇，好的不得了，我赚足侪，我恭喜哦。二奶的包嘞，刷了去。伊个迄个内底工人哦，跳出外口去开啦，爱无机器安那，迄中国人嘛当然袂歹呢。伊用迄旧个机，用啥物款个方法哦，伊嘛制造出来会当制造冰壳啊。虽然伊个机器无好，但是伊嘛制造冰壳出来，伊嘛出来一袋卖多少？卖五块啦。啊，你卖五块，啊你台湾个卖十块，安那啥物人倒？台湾爱倒对不对？啊，台湾即骨臭屁。我要改变，我不要变，我要等来台湾哦，我来卖厝，我设备个更新，我变一块地啊，我卖两块多。我讲你还思考呢？伊讲没讲，等来台湾，要卖厝，因某哪有同意？无可能甲同意啊！啊无同意免啦，讲离婚啦，反正老二底下嘛。二奶弟啊嘛，台湾足侪拢是安尼，去中国死伫中国足侪拢是安尼呢。好啦，你若讲迄二奶会忠心耿耿对立嘛，可以啦。唔是呢，故事你后壁我讲你听你就知。伊只厝卖卖吼去，搁塞入去，一块地啊卖两块，变快啦。你看迄个中国啊吼，人伊即摆安怎做呢？我一个袋子卖五毛钱。五角啦，一个袋啊，
为十块变成五角啦。我讲你有够戆呢！中国人伊这生活一个月了五百块操作吼，他就过得很好的啦。你台湾人底下要过一个较像像样的日子啊，你无两千块，你无多生活啦。啊，你个何况你已经手足怕嘛？哎，安娜死死以后，不是讲死，不是真正人死啦，事业死啦，二奶就走啊啦，上面对你。我要对迄中国较好啊呢，安尼，机器啊呐，俗俗啊卖啦。台湾台商真侪拢是即款型的啦。星光，星光你知影吼？底下开迄个百货公司有啊？星光底下你开的时阵，伊嘛出代志啊？啊有大无？足大啊！伊那四兄弟啊，其中有一个和我真好，伊讲哎，阮迄大吼。叫伊向着读你一本册，伊就不爱读。我出一本册叫做《从中国出逃》啊，内底写足清楚个啊。对一个未死，中国人十三亿呢，啊，十三亿拢是啊，伊伫迄个思想拢是斗争的心态。你要甲伊拼，卖戆啊啦，还是吼，越过头吼，来甲美国拼，来甲日本拼，较有牙啦。这没人比较公道嘛，伊迄边是安怎？他没有法律啦，中国无法律啦。啊，中国若真正有法律哦，伊就袂遐尼啊侪贪官啦。你像中国，你有甲注意看，伊后代吼，好个，迄个叫做以前吼革命的时候呢，迄个后代十八大，迄个十八个，迄个后代吼，你要看因个拢个个拢富可敌国。你有看到迄个新闻写讲温家宝有几百亿、几千亿，你有看无？伊伫台面上安怎讲？清明节，我来晚了，伊讲诶。哇，每一摆啦，什么洪灾啦，什么话哦？啊，遐人哦，我来晚了，媒体一手控制，台湾即摆嘛开始安尼呢，一周刊。无法度经营，即马拢是中国的资金呢。你想看卖啦？我讲一个较无输赢的，旺旺集团卖一个扇贝，扇贝你知吼？扇贝叫做啥？扇贝啦。迄一个吼，无一角银，无一仙钱啦。伊讲伊啊好野咖呢吼，哦，我多所谓媒体，所谓有几啊千亿、几啊百亿，你要相信无？那是中国的资金嘛？你收嘛知影，土收嘛知影。讲卖扇贝会当遐尼好个，是世界奇迹嘞！台湾人就接袂见笑啊，你无法度伊啊，伊有钱就好啊。遐大学生伫遐抗议，即摆抗议安怎拢无出来，媒体拢无出来。今年过年啊，遐大学生拢伫遐咧坐。在他们的所谓的中正庙头前在坐，你敢有看到媒体无呢？敢若民视有出来一段尔，拢无呢。所以有一天，若真正这媒体拢去会统一去，后摆咱大家所有的消息拢无呀。咱即马我都是靠咱的网站，所以有当想想，台湾人遐唔知影咱的论述，拢真可怜。所以我哩讲吼，咱很主席台湾后摆要安怎？咱台湾政府即摆啦开始运作啊，我会当建设甲各位讲，一月二号以后，甲咱讲以后，我相信咱台湾政府在一个月之内会开始运作，就是讲一个月以后。咱就正式和美国所有的单位拢伫联络。有的人咧讲，其实我从来没有讲过说我要去请美国的国会的参议员、众议员来访问，我从来没有这样讲。显然没有这样讲。参议员跟众议员对咱台湾目前的地位帮助不大。即马什么人帮助最大？国防部嘛。
军事占领是军事占领，是美国国防部的美国 USMG 美国军事政府这个单位对我们台湾才有影响嘛？包括国务院对我们都没有影响。我去找国务院要创啥？咱也不是属国务院管的，你找国务院要创啥？你找国会的参议员、众议员要创啥？无效嘛？那两个单位上济是多开始会当保持一个跟他朋友就好。因为我今天有看到一个，这个敢那是独派在跟他批评讲哦，我要邀请参议员、众议员来访问台湾，啊，你看到？那邀请伊都无效，我邀请伊要来创啥？佫加开钱诶！遐人若要来，拢爱机飞机票，拢啊出便便呢。无经诶，无迄、那个无经济舱，伊是袂来呢。无商务舱，无嘛爱头等舱呢。啊，来就爱五星饭店呢。歹势吼，你后摆佫不一定选得掉呢。我叫伊来要创啥？他也没有办法决策啊。啊，决策也是啥物人？国防部啦。我若要邀请，是爱邀请谁来？国防部部长来啊！啊，邀请什么人？美国军事政府的主管来啊！要邀请什么人？要邀请国安参谋联席会那帮人来啦！啊，唔，遐是正班的，啊，遐人都唔捌上过课啊！就是讲，咱的路线甲遐台独的啦、独民的啦，拢赶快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就是不一样。咱要邀请的人是要对咱民政府有效的人，各位在座各位，恁捌无款予台湾民政府无？捌的举手，我看，遮侪人无半个举手呢，毋是干那恁无举手尔呢？全台湾啊，我若甲问了，无一个人当举手的呢。当然嘛无影呢，你这个甲强调没有呢？我问你，咱的稳赚到今日为止？你有问题吗？这是一下你没问题啊。有问题吗？报纸在你顶。咱现在你我刚跟你说 CIA 跟我说啊，台湾主席70%-80%的人已经知道台湾民政府了。我那天是说找你要再订报纸，我说找你是农历啦，古历啦，咱普通时咱有去讲迄初二、初一、初二诶，无啦。1月1号、1月2号讲讲初一、初二，无啦。农历年唔只你讲初一、初二，对唔对？我是讲初二啦，农历年诶初二啦，要订报纸啦。安尼1月2号讲大家安尼备报纸，安尼下死命去买，讲安那无咧。实在吼冤枉啊，各位啊。7-Eleven有。7-Eleven去买去提，啊！你若有订报纸吼，你若有订报纸，伊会送你一个兑换券，吼、哦！你我拢知影呢，伊有甲我讲啊。所以呢，我阁讲一摆，正经的日子是2月11号啦，农历初二啦。我不要订头版呢，安尼有厉害无？有无？安尼看会到无？你阁甲我讲，你看无看麦啊？啊、过年都无啥报章，一张尔尔，对不对？啊，我联合报也有，中国时报有，自由时报也有。啊，你讲我没有看到，这摆来就是全部都看得到了。安尼好冇？安冇、欸？我想那边警察，你不爱警察，因为车无人买报纸啦。啊，车你一定爱买啦，因为吼、哦、等于外家嘛，回娘家嘛。啊，一般来讲吼、哦，查甫的吼、哦、做囝婿也好啦。拢足无聊的嘛，啊足惊甲场见面的嘛，买一个报纸来计先看报纸。哎、欸，我想想，因为我以前嘛呢，20年前我拢安尼。哎、欸，我哎订初二，我订吼，迄天讲，哎，我订初二哈。哎、欸，你为什么订初二？因为初二哈，查甫拢会看，啊那查甫看，太太都会看。啊，你创啥？我咧看报纸，啊无你先看卖啊，各位。迄、那个报纸你要甲写好清清楚了。迄、那个报纸我要甲订什么内容？你要知影无？买无？买无？这是啥？我爱讲。你逐摆拢安尼呢吼？那不爱讲，啊干想要听，啊要听也不爱讲话。要知影无？好。哇，迄、那个报纸我要甲订啥呢？
中华民国护照，迄表面啊，内文的头一页有一个国籍，迄个有啊，我用红个扣起来，个扣起来，啊 ，Republic of China 个扣起来，后壁 Plus 身份证，这个、身份证是啥物牌？中华民国国民身份证有无？这个、中华民国个扣起来，扣起来 ，Plus 就加啦，加上。两张钞票，一张一千块，一张500块的，顶管那种中华民国，给扣起来。请问你是台湾人吗？一个问号。郭嘉祥，你根本就是中国人，安有厉害不？有吧？阿别嘞，后边个有，后边个一行，那你台湾政府的身份证。拢迄是我的啦吼，欸，我即摆出名吼，拢总有呢，所以有足出名的吼。有当我伫外口吼，我讲顾着讲讲，伊哩面足面色的呢。叶华吼，迄有闲话无？迄阮小弟啦。我甲你讲吼，我甲顶一个出来，啊，甲写一个台湾 government 吼。这个call起来，台湾政府，台湾政府身份证 call 起来，你应该拥本土台湾人应该拥有这一张才能够称为台湾人啦。阿良好吗？所以哈，敬请期待年初二大爆炸。所以你当哦，等于哈，哎，你当跟人播播啥？用吼，哎，我昨做梦吼。天也不断，看到有这个物件呢。我给你报你趁钱的机会，安尼好唔？你讲你做梦，吼、哦，你做梦啥物？你做梦讲哦，中华，就很聪明，因为台湾政府以后会发行啥？台湾护照啦。2月10号、1号的报纸以后，哈，过去改就变台湾护照了，这个才是真的台湾护照啦。我跟你讲哦，台湾护照还发落去哦，你若讲遐台湾人还佫袂精神哦，还佫足侪，我无跟你骗，我无跟你骗啦，台湾人都已经吼，已经戆推到吼做奴隶拢要紧啦。您来，你上课算勇敢呢？您吼不只敢勇敢呢？您头一摆初级班来上课，这第二摆过来，哎，未死啦！你讲死者吼无影啦，绝对未死啦。你若要死，我先死，那有通着你？啊，你来看哦，一帮人吼，因遐拢安怎讲呢？伊讲吼。好奇怪呢，为什么政府不取缔林某某？我唔好讲哦，林某某的后面呢、啊、有一个巨人，取缔是我要给他取缔还是给他取缔？那讲讲个清楚，每一摆咱即摆现主席哦，咱的车摆伫外口，你走无？身份证摕出来，中华民国警察跟你讲啥？啊，你台湾政府，我是中华民国政府，我袂当管你。我不跟你骗，真正是安尼哦，真的都是这样哦。你也看去问哦，这款的情形发生已经超30次以上啊。所以我有感觉吼、哦，一定中华民国这些单位吼、哦、有接到指示啊，不要跟我们发生冲突了。所以我嘛要甲各位讲，恁唔免吼，咱会赢的叫唔通去跋跋输去咧。你无必要点主席吼、哦。可以直接面对面的冲突，没有必要，不要吃眼前亏了。你俩唔多去来拘留个一天，你给衰，对不对？所以啊，有当下一挂东西吼，拢卡电话话，我去办什么物件啊，我爱甲接受咩啦？我卖接受就卖接受啊！你讲你甲会记咧？我若接钱的时候，你就知死。我你甲讲安尼就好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有真侪拢接受啊啦，监理所啦哈，啊做健保迄个单位哈，即马差不多拢接受啦。
啊，高铁是一定的，迄是老早就接受。高铁吼，伊买车票的时阵哦，摕一张我看，伊讲哦，啊，你有这张？啊，这摆大陆你发，你无收着啊？这是真的，我无甲你骗，因为我亲身嘛有看着吼，咱有足些同志吼，足热的啦，哈，但伊讲手情。啊，你就好好好好就好嘛，啊，就要家创治。啊，你无去申请，下当中哦，后个月无申请哦，袂当生活咧，你知不知？迄条句都无效咧。我讲哦，咱台湾政府，我相信是真短时间哈，真短时间，真短时间就开始来运作啊。啊，这个护照就出来，第一日已经发行护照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发行护照哈。后摆发生这张台湾护照的时阵啊，是真真正正的免签证哦。迄张护照摕来，你做你大大方方家己去美国。啊，所以摕中华民国迄本护照啊，你要去签证。所以现主席有真济人哦，但迄间是啥物人甲我讲？哦，萨凯，伊讲哦，高沙民族有一些人呐、啊，去美国啦，啊，伫美国去动乱，因为免签证啊。用免签证是在网络上签证，不是叫做免签证，而且免签证也不是叫你说可以进去美国。弄个懂起来，为什么挡他？伊讲该原籍遣返呢？即马可以原籍遣返足多，很多了。因为即马很出奇的关签证的人是啥？国土安全部。本来是 AIT 嘛 ，AIT 是民间组织嘛。我跟你讲，美国已经正式跟人讲 ，Roger， 你要回去告诉你们所有的人，你们是政府组织啊，中国中华民国是民间组织。哎，恭喜大家，这不是假的哦，中华民国本就是民间组织，而且在美国没有登记哦，没登记哦，我以前都不知道呢。伊毋是甲你讲，伊是什么外交什么豁免权有无？哎，我白讲一条呢，完全骗人。伊一张贴签名是啥？一万啊，用一吐级别啦，毋是外交人员啦。后摆咱台湾政府伫反主席的办公室的人员，我就给要求讲，我要拿外交人员的签证级别。后摆中华民国人敢讲台湾政府，我绝对伫美国较久。中华民国以后，咱若申请好势以后，批准以后，真短时间一个月两个月就好势啊。以后台湾政府这四字谁都不准乱用，敢咱台湾民政府的成员会使用尔尔。恁今日上课是有记得的。真正有记得了，这是咱台湾民政府伫这个所在头一次宣告、头一次宣布。我相信哦，今日这个网络吼，上无会两万人去你看啦。我跟你讲，你也看两万人啊，啊，陆续累积起来吼，会更加多啦。大家都会想讲、啊，到底今日我讲什么物件？今日一定会破纪录了，因为吼、哦，很主席。台湾民政府照国际法律的行，我们一点点都没有感情用事。我唔捌伫这个所在，甲你家讲吼，啊，安怎都用甚物感情，都不谈感情，一切都是法理。法律上会记哩两点：第一，占领不得移转主权；第二点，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。其实讲起来两点而已啦，就只有两点啦。流亡，中华民国是流亡，未当就地合法。蒋经国当时甲李登辉讲：“我让你当副总统，你要让我们从中国跑来台湾的这些人，有一留下他们的存在的空间呢。”所以在蔡英文去讲要给中华民国空间呢，我要甲请问。谁留给台湾人空间？
无人给咱空间呢。台湾人做到要死的呢。中国人无人讲哦，啊，你台湾人足兴做呀。我无你兴做呢，我是因为赚无钱呢。刚才讲哦，三人讲歪走，我是卡麻呢。讲我建议吼，咱的工作人员吼，迄卡瓦迄张影片吼，爱要出来。无啦，安尼台湾人吼，当然足好就是讲安尼。哈，哎，啊，你都兴做，唔是你兴做啦。我讲你赚无钱，你当然你乱兴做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若讲一个月，互你赚十万块，你都袂兴做啊嘛，对不对？足简单的代志嘛。但是哦，我感觉迄个影片吼，迄个广告够好呢。哦，你看吼，卡巴是咩啊走？啊，真正是，哦，还该看这个。这位到现在要不要出来阿伯？即马要出来。阿伯，到底是因为什么代志？你是有什么事要讲吗？阿伯，小厝啊，想到无愿意走。我想到无愿意走。我想他都买去，还是安怎走？这是台湾人。相声他都买去，还是安怎走？这是台湾人啦，另外吼，哈，咱的工作人员足厉害呢，咱一日讲这，伊就随放出来，甲拍手来，较紧嘞，真厉害呢，好，真厉害，有厉害无？咱这少年也足厉害，真正足厉害。我每一摆来你讲啥，我若看到影片哦，讲哎呀，我都还袂讲，伊影片都有安尼，足厉害。咱即马即个少年工作人员，咱即马少年工作人员伫咱家吼，有超十几个，吼，即马拢有薪水啦，吼，即马拢有薪水的。啊，因我今日伫跟讲笑讲笑吼，我讲哦，恁袂歹呢，恁甲迄个奥巴马同款呢，安怎讲呢？伫白宫伫上班呐，奥巴马是住伫白宫，啊伫白宫上班嘛，啊伊住伫民政府，啊伫民政府上班呐，住伫家嘛，啊阿华姐在上班呐，白宫同款。哎、欸，恁能看呢？因拢哦，无机会去开钱呢。到底要不开？要得开钱？无机会开钱啊！所以恁爱钱啊，拢存落。啊，所以我咧甲伊问讲，啊，恁即马呐有较好哇？足好着，我钱拢无得好用啊，拢存落啊，对吧？所以哈、哦，各位，台湾人后摆就是安尼啦。咱有真好个头路，啊，真好个职业。哎呦，咱现在是受训的，这我告诉你，你真的是很幸运的，四千而已，你不能再加，我跟你说，总理就说，啊，不然训练一半的，我不能，我一天我睡得很艰苦，我没跟你说，我真的睡得很艰苦，你不能看你来，我就要前两天就要来，就要说，这准备好吗？要有准备吗？啊，家属有会吗？有什么东西？不是这样，很简单的，当然啦，这是农场的问题，但是，也是咱这主管吼，拢爱家叮咛好。啊，因为最近吼，这个也做咱的尤先生吼，真欢喜啦吼。啊，所以我昨有家讲，我你头前几期吼，高级班拢有送人迄个捕蚊灯呢。伊讲吼，
不能，因不能当一两千块呢。我讲啊，你拢送人，啊你这边无送人，敢袂使哩？各位爱送阿边，爱无？爱安尼哦，点点哦。我讲姚先生伫楼下有伫看电视啦。我讲啊，不是你那个派出所一队，一队来送啦。啊，我讲你即摆住伫遮，我阁讲一摆吼，你暗时。你伫西兴区那阵，迄个烧水无爱讲啦，讲有人较戆家讲吼，无烧水也不爱讲啦，无烧水吼，讲用冷水洗啦。我阁讲一摆吼，无烧水来讲哈，好唔好？嘿，无烧水爱讲，好唔好？啊，所以无啥物物件都会当问啦，吼。当然，家己物件，你讲无牙刷，咱冇牙刷嘛，大行拢有嘛，对不对？交遮侪钱诶。不过袂歹啊，阁有捕蚊灯送予你，啊，你可以带回去日本。哦，啊，日本没有蚊子，我袂讲啊。所以哈，来我甲你讲哈，迄、那个我今日啥物讲，我要讲的就是台湾的民政府呢，为即马开始要改做台湾政府，啊是美国正式甲咱通知的，啊所以以后其他的人拢袂当用台湾政府，干那咱会使。上面人敢用台湾政府，我们就告他。我袂直接甲告啦，我是中华民国告了哈，我是美国甲告。啊，在美国告他啊，所以呢，啊，若美国告他哈，你看马英九最近背迄个金门的，讲迄个什么背哪对？背6亿6千万哈，赶快啦，咱嘛赶快，咱即嘛，咱开始咧告美国吼，他就死中国，伊嘛开始学安尼，伊告奥巴马，我伊告未成啦，啊，伊告奥巴马告未成啦，但是咱就有法度啦，啊，所以呢，后摆别人用台湾政府，我做美国甲告，啊，做伊来赔，啊，用遐赔的钱，互恁大家人提分好唔好？你好，不好啦，不义之财。来，今天上课到这，谢谢各位，谢谢。啊，起来！起来！阿哥，拍摄。